天呢省下一杯珍珠奶茶的钱，十天之后你就可以买十杯珍珠奶茶。牙齿干净吗？好久有啊，大概连喝了三年有了。三年，我们喝酒只为了一个目的，对，就是讲人家的八卦。坏话。之后上节目，我们从潘若迪开始讲了，然后当伟忠，伟忠啊，拿破，郭彦均、郭彦甫。酒过三巡之后，内心话就出来，没有酒后吐真言，还不用等到酒过三巡，那个哈、常常啊。那个一盘花生还没吃完，我们就聊开了。已经讲十个人的坏话，而且男艺人也会，而且那个举超可怕的，那个凡是只要不在现场的呢，我都被讲很难听。对，我有一次聊到淋漓尽致，想说去尿个尿，因为膀胱很胀，你知道吗？我光起身哦，就听到小东会讲说，说本来玉莹哥在拐什么？哇，哎他。我们常常都是讲人家卡成威啦，来来对对对，来来爆个料，爆个料。那小钟哦，他那个喝酒大概每次不外乎都是那几种状况。好，先讲八卦嘛，装醉不买单，装醉不买单。很久以前发生过，那个是马国贤，你听我讲，马国贤，我跟你讲，他每次喝醉，你看他都是装醉，他快醉，那是被告呢。啊，对对对对。的时候就会找到，他就突然会跑到一个正妹的旁边，然后就砰睡着。戒酒有的停，然后又能装醉，又不能买，又不买，又不买单。但是我故意马国贤的一件事情，他那个很多金啊，那个常常就是一半奶的醉醺醺的，然后夹一口菜也是要 share 嘛，要钱。有一次呢，他很晚来，眼见我们去吃那个麻辣锅，眼见快要结束了，好，他来，哎，不立功呢。啊，国贤吃一口没关系，不吃死都不敢。他死都不吃，不吃好。我到最后实在看他这样，因为他已经饿成，因为酒喝多了肚子会饿，你知道吗？对对对。我坐在他旁边都听到肚子在那边咕噜咕噜咕噜这样的情况，还是不吃。我说国贤没关系啦，你吃一口，我们不会叫你勾大去。真的吗？晕哥，你发誓，这种事要我发誓啊？发誓。太无聊了。我说我发誓。好，砰砰砰砰砰，哎，毛起来吃，哎，又叫了五盘牛肉。有没有勾搭？没有，没有。付钱啊，对，因为我们发过誓了啦。对，也不要为了这个事情搞。男人的发誓很重。对，然后好讲回小钟了。我说他讲八卦，那讲完八卦以后呢，他开始变得笑点很古怪哦。他平常笑点很高，对不对？因为他自己没有讲笑话的人。笑点很低的。没有，他喝闷的时候那个多离奇啊！正常笑话会笑没有错。对。你随便跟他讲说，哎，小钟，你看哦，哎，那只狗怎么有毛？开始笑了，这是什么天笑？狗有毛，喝醉的时候就是人家讲什么都很好笑，不知道为什么都无缘无故都觉得非常非常好笑。我以为是，尤其是玉林哥，他的逍遥，他醉到什么程度？他喝到哦，他的画面都是立体的，对，他立体哦，有一点像三 D 那个捕鱼达人。然后人家说，哎，这个红酒比较甜哦，笑了。到底红酒比较甜有什么好笑的？他就会笑，反正动不动就笑的。对，然后呢，开始呢，那个乱塞东西的，桌面上有东西就这样抓来吃，那个肉啦、菜啦，有一次呢，东抓西抓，连那个 Oshimoni 也冒，抓一抓都放嘴里面去，哎，就变得很古怪这样子。对，那至于说他喝酒。之后不买单，以前是有件往事是真的。我那时候是主持玉林哥的一个节目，对。然后我说那个节目已经结束了，对。我说请大家吃饭，对对对。啊，大家喝了很开心。这么久以来，从来也没让他请过客，对。所以那天工作人员出席率特别踊跃，哦，都来了，而且请吃高级的那个日本料理，要吃你。好了，心里面没有预算那么多。那老实讲，我们是有点想要敲他一笔的心态，对，好是没错，是是。都点很多，啊，就点点点吃吃吃到后来。那小钟也很霸气的，就叫服务生说刷卡，然后就从口袋里面拿出一张卡，一拿出来，那卡是已经断成两半。太夸张了，裂开来，你用胶带粘起来，以前都刷得过，结果呢，那一天就刷不过。那他们要刷卡的服务生，他们刷，因为中间有一条胶带很厚，你知道吗？赔住。他刷不过，那怎么办？谁买单？去领钱嘛，又变成我买单了。好在。他在那边呢，在我们公司有一笔主持费还没领哦，直接从里面扣掉。对呀，对呀 ，OK 啦。你不要讲他，喝醉更离谱。他平常自己讲，他不是哦，他帮我。
给他发泄一下。我也要讲就讲。我跟你讲，有一次我们吃那个韩国料理，然后我们跟几个朋友在那边约嘛，然后我们讲话平常聊天都比较大声一点。那个老板就过来嘛，说：“哎，你们可不可以不要那么大声？”我说：“我们会太大声。”我说：“沈玉琳还没来，你说嫌我们太大声？”就玉琳哥一来，我跟你讲不得了了，不得了。我们聊天，我们是坐最隐秘的包厢的，他外面很远，外面都知道我们在聊什么，很奇怪。穿透力，而且喝醉的时候真的就是口水会乱喷，没有他本来就大嗓门嘛，对，没有真正口水乱喷的是泡泡多可怕，因为他讲话口水一直喷嘛，对，他有本来我是叫一盘炒饭，对不对？那个炒饭后来就变烩饭，哎呀，后来呢，下一次我懂了。反正终究要变烩饭嘛，那我为什么不开始就点烩饭呢？哎，我就点烩饭，后来跟他聊完天以后，烩饭变海鲜粥。哦，我以为吐出来啊，全部都他的口水啦。哦，你这个还算什么？那我跟那个曹大哥，哇，我们一起聊天，对，然后晚上快一点嘛，一点多，再聊到四点多，我说不行，我真的要回家了。对对，哎，他问我说干嘛那么早回去？我说我游不动。他是骆驼，我真的游不动。我说小东跟张克凡一件往事，那真离奇。不要讲这个，真的丢脸。丢脸丢脸，千万不要讲。这个，我对张克凡到现在还张克凡一生当中最大的羞辱。对啊，这真的是对不起他了。反正不外乎就是夜店 pub 嘛。对，没有那一天他是他生日。对的，他生日喝超莽的。哎呦，他喝莽的时候会有点像丧尸。对，他会忘记。他不知道他去哪里，他不知道他跟你讲过什么话，他不知道跟谁喝过。他那天是喝到懵到那个叫什么你知道吗？那个学名叫断片。断片，对对，是断片，但是他还是有行动能力，对对，这是可怕的，所以就丧尸嘛，对，丧尸。啊，因为他膀胱很胀，几乎快膛炸啊，就去膀胀去厕所霸占这个那个厕所，因为只有那一间。哦，那小钟呢也急得不得了，好，那怎么办？张克凡一直霸占在那边，那也要把没有啊，就坐在马桶上。他怎么样都拉不起来啊，喝醉了，小钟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好，因为他太急了，他直接尿在他头上。你不要乱讲，不是这样子的。是三个马车帮大都走了，他太大又没有抬得起来，踢他又起不了，就尿在背上。背上，那跟尿在头上有什么两样？因为据张克凡描述，因为小钟坚持尿在背上，可是张克凡明明回到家里面想说，谁帮我洗头？但是他还是洗不过来，洗不过来，洗不过来。因为我就叫了，因为大家都走。我跟你讲，真的是，你也喝醉就对了。我也喝了嘛，所以我想把他叫起来，完全摇不醒。哦，摇不醒。我尿完我就回家。后来克凡回家po文啊，好，长那么大第一次被人家射在脸上，真羞辱。好了，你们两个神经病，来来来，我们一样偷拍小钟，来来来。大家好，我是威廉神沈玉琳，我从外太空聊到内子宫，水清无鱼，嘴贱无敌，嘉义彭于晏。跟小钟喝了这么多年的酒，反正呢，他每次喝醉酒不外乎就三部曲，第一部曲开始唠英文。说真的，我 my English， I had two sundown。我聪明，我有两下。听得懂啊？英文怎么讲？Which night? Which night? Is most long. Long is the 锯木刀. No. 屠龙刀. What? Too long. 第二部曲呢，冷笑话，那有时候根本就很难笑，他也是会笑啊，所以完全呢是沙博啦。哎，我那天尿尿的时候啊，尿尿那便池上面不是贴纸会有贴一些格言吗？哦，对，第一次小雨什么，没有礁石记不起美丽的浪花什么的。对，我看到那句话多感人，什么话？说每天呢省下一杯珍珠奶茶的钱，十天之后你就可以买十杯珍珠奶茶。
因为我最近在拉肚子。第三部曲呢？变魔术。我觉得你是不是没吃饱？对吧？有点没饱，对不对？是有点没饱，对啊。没饱哟。旁边那一堆擦汗。我比较好奇的是说，为什么这个魔术你还敢变？而且变完我都没有掌声，对不对？给我一点掌声，给我一点掌声。我觉得他，我觉得他想要吃一点饼干了。来了，饼干。我直接傻眼，妍妍吓到。这红酒对不对？对，很重。我把它放进去，对，我要把它变不见。嗯哼，看好哦，看好，点开哦。哎，不见了，不见了！看好，妍妍。这是不是空的？是空的啊，很明显。小伟，看一下是不是空的？空的，对不对？对。这一个吸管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妍妍看哦，吸管，对不对？吸管，我把它丢进来。吹一口气。道具失败。哦，来来来。哦，吸管来了。把女儿吓坏了，我要喝红酒了，你要吃干姜吗？哦哦，三部曲还蛮精准的。可以魔术，哎，对，变不完，所以我觉得喝酒对小钟打开心房有好处。对，喝酒真的太压抑了。对啊，我没有很压抑啦，这样喝酒是真的可以让人家放松。对对，放松。那家店呢？他曾经喝醉哈，然后在里面跳舞，然后到处找钢管。哎，那个老板跟我讲的。对啊对啊，小钟让他多喝一点也好，因为他每次都说他性能感嘛。哦。性能感？你不是说你性能感吗？你还性无能啊？我看过人世间最荒谬的剧情，那个黄乔欣有没有？那时候他们住附近，而且说我们约小钟黄乔欣一起来喝酒。对对。那个照理来讲，男生嘛，你就开个车，还是说因为你后面要喝酒，不适合开车？好，那你也跟人家一起搭计程车嘛，对不对？不是，我们哈约在靠延伸北路那边，他们住延吉街那边，那么远的地方哦。等了半个钟头，小钟跟黄乔欣一前一后，小钟走前面，黄乔欣在一直后面一直追赶。你们计程车干嘛停那么远？黄小新哭上了，没有，我们从延吉街走到这里来。啊，小钟为什么不让你搭计程车？他说走路比较省钱。好可怕，那么远呀！走路省，因为他说他要去接黄小新，对，接到了又是走路啦，走路过去，因为黄小新他，我不是说你可以走吗？他说他可以走。那你接个屁！你走怎么走得赢他？他是马哎。不能走，哎，我觉得适当这样可以，他变活泼，还 OK 吗？对啊，没有如，没有如，对啊，好好回去，回去。